各位亲爱的家人，全世界的兄弟姐妹们，大家好。好，我们继续来探讨无界限的时刻。讲探讨是先理解，你正确理解之后，后面才能够真正的去体会到，去体证，去体会到。而要体会这个无界限的时刻，就是要向大自然来看齐，来学习。你要从大自然所展现出来的，它这个一个实际实相的存在，问题是你要看得懂。欢迎大家进入大自然大学堂，向大自然学习大智慧。这一页我们上一堂课已经有讲到了，我们现在再把它延续下来。永恒的真谛与一体意识的本质，就是活于现在，超越时间，成为此刻之子。超越时间的现在，乃是由时间通往永恒，由死亡进入永生的窄门狭道。我们应分辨清楚，活于非时间性的现在，专注于当下此刻，和一般心理学劝人暂时忘掉过去及未来，不可混为一谈。神秘学家并不是为了活于现在，才怂恿你忘怀过去与未来。他们一口咬定没有过去与未来这一回事，过去与未来只是人们妄加在永恒的现在之上的界限而已。同样在解说道德经，教导道德经，如果你没有从大自然的实相里面去看，去连接的话，你在考古里面或是文字学术里面来解析道德经，从文字来解释来了解，你再怎么解释它里面的神韵，你就是解释不到的。它真正的精华精髓你解释不出来的，但是你不知道。同样的，你要体会真正没有时间性的现在，永恒的现在也是一样。那个不是在学术文字头脑之见里面去推敲，而是要真正去体会。这里我有补充一些，我想邀请大家一起来诵读一遍，加强印象。开始。用一般人比较容易理解来说明，有过去，有未来，有昨天，有明天。重点是先学会如何活在当下，活在没有时间上的当下。动物活在当下，动物不懂人类的时间，但它们知道什么时候要迁徙、冬眠。植物活在当下，它们不懂人类的时间，但植物知道什么时候要冒芽、开花、结果。人类是活在那个时间上很严重的情况，但他不知道他被时间上捆绑、催逼着。因为好像大家都这样啊，大家都是这样啊，变成就这样以被催逼绷紧的情况习以为常，就变成是正常的。但是我们看看大自然，不管是动物或是植物，它们都是活在没有时间上的世界。这里我有写出来，你看那些候鸟，它们有没有戴手表？在他们生活地区有没有让谁在敲钟？没有。但是他们知道什么时候要往南飞，什么时候要离开南方往北飞，他们知道。他们是怎么感知的？依什么来决定下一步要怎么做？他们
是怎么感知？依什么来决定？温度的变化，植物的变化，是观察大自然的季节气候变化。你看哦，动物他们知道什么时候要迁移，没有迁移的，停留在北方的，他们知道什么时候要冬眠。像北方的林蛙，它夏天的时候会出来叫，但是冬天的时候呢，它们就进入冬眠。冬天你一只也看不到，但是当春雷一打了春雷之后，他们就醒过来了。你看哦，大自然会帮他们敲钟啊。我以前还没有觉察到春雷是这样的情况，因为我以前生长在南方，动物冬眠的没有看到，结果到北方去看着，奇怪，怎么一声春雷之后，那些林蛙都出来叫了，都出来叫了。他们就跟我说，因为春雷之后，冬眠的动物他们就醒过来了。还有大地，春雷之后，地气、暖气也开始提升上来了，就可以开始进行春耕了。你看，大自然有大自然的和谐运作，但他们不是挂个时钟在那里，某年某月的某一天你要开始睡觉，某年某月的某一天你要开始醒过来，他们没有这些。植物也是一样。我们现在来看这个，一般人看到这样的情况会有什么样的感触啊？哎呀，万物凋零啊，一切无常啊，又要进入很凄凉的情况啊！一些诗人，他们就会在那里吟诗作对，在那里往往讲出来都是很多的感慨感叹。当我看这些我在欣赏，多美好啊！大自然的奥妙啊，大自然的无字天书就在这里，在示现着，一切都在流动变化，是这么的奥妙，而且没有不好，每个阶段都很神圣。旁边有写一个道字，这都是道的展现，大自然的展现。当然这个不是我补充上去的我只是现场实际拍下来，看到大自然的神圣庄严。当我接受它的完整性，你就没有那种一切无常啊，那一种悲伤哀伤的感觉，或是认为说，哎呀，有什么好高兴的？你不是没多久就要凋落吗？要凋谢吗？那种负面的想法，就会让你的生命该开花的时候不敢开花，就不断的在那里忧郁，或是焦虑，或是在那懊恼。而大自然呢，就是在当下。秋天该落叶的时候，它就落叶。也不是说谁挂个时钟在那里，告诉他你某年某月某一天你要开始落叶哦。如果有时间项的话，他们就会活得很紧张。但是大自然没有，它就是自然。春天该开花结果，我就顺着大自然的运转法则，没有时间项，就只有活在当下，活在现在。没有时间项并不是消极呀，不是悲观啊。不管植物动物，大自然它是没有时间项的，但是它就是活在每一个当下。春天来，该冒芽的时候我就冒芽，该成长的时候我就成长，该开花的时候我就开花，就这样。
开花之后结出累累的果实，这些果实分享，就这样。不要以为说没有时间相，人会变成没有目的、懈怠、消极、悲观，不是的，那都是大脑的自我催眠，想要抓不到，就变成没有时间相，就消极。不是这样的，真正没有时间相，它都是安住在每个当下，安住在每个当下，当下各种因缘配合起来，该做什么我就全然的融为一体，该冒芽就冒芽，时间到就开花，那就结果。有了果实分享，如果有人不喜欢它，来把它砍掉，因缘是这样，也就全然接受咯。大自然它都是活在每个当下。我们必须格外小心去体会永恒觉识的真谛。许多人在理性上已了解，永恒不是无止无尽的时间，而是超越时间的当下一刻，便试着将注意力集中于现在以及当下的经验，既能经验到那超越时间的一刻。这种默观的方式虽然在理论上不错，但你心中若有祈求那一刻之心，便制造出另一刻来。换句话说，你一开始想要活在那超越时间的现在时，你已经在实践中了。努力专注于现在，便映射出你对未来的寄望。总之，人不可能在时间内超越时间，我们愈努力去克服它，愈强化它的作用。很多人是用自我在修活在当下。像这一页如果你没有实际去体验的话，你再怎么讲都只是在抽象里面讲，但这里讲的是实相，是真实的。因为如果你没有实际去经验历练的话，你不知道那个岔路在哪里。我前面3堂有讲过，一般人是用自我在训练活在当下，他以为我活在当下了，我在有觉醒了，有觉知了，我这样就是醒过来了。但是他不知道，他是用自我在训练。这里就讲出来你只要内心里面有那种时间的观念，不管你再怎么练习，表面上看起来好像活在当下，但是你那个心它就是没办法全然松开的。最重要就是因为你内心里面就认为眼前当下这个还不是我要怎么样练习活在当下，将来突破的那个点，那个才是。这样了解吗？很多人还是会像鸭子听雷，听不懂。我再讲一遍，这个就是你是有时间性的当下还是没有时间性的当下。来，我们每个人要先退回到了解，我们一般人都是活在时间性的观念里面。他听说透过练习活在当下就可以来到没有时间相，他就想我怎么样去练习活在当下。他这个背后是带着时间观念在修，我怎么样练习着活在当下。表面上他是好像很明觉的活在当下，但是他内心里面的时间观念有没有去除掉？没有的。他内心里面还是这样的观念，眼前这个还不是我怎么样练习训练活在当下我怎么样加强牢固它，那没多久以后我就可以所谓的开悟以后就什么神圣的境界出现了，后面那个才是我所要的眼前我就透过练习那个时间的观念，眼前这个还不是，心中有那种祈求未来才是的那一刻，但那个很幽微一般人不容易承认，也不容易照见。但是人家说
活在当下，那个力量多大，那个多好，就这样去练习。我觉得肯威伯尔蛮不错的，也就是说他的体验、经验、历练也蛮深入的，所以他能够写出这里面的一些插入。这方面呢，需要大家也要去练习。什么是有时间性的当下这一刻？什么是没有时间性的当下？跟大家讲那个很重要的分水岭，就是你有时间性的，你就是否定眼前，你觉得它还不是，我只是透过训练活在当下，要到达另外一个我所要的目的。他的内心是绷紧的，只是用那个活在当下来把它掩盖住，这样了解吗？这些插入，这个是一般人不容易觉察到。如果你真正活在当下，那你是轻松行云流水，没有所谓的消极悲观，也没有那些的绷紧往一直要冲，没有那些，他就是活在当下，轻松自在，没有消极悲观，行云流水。这方面呢，这个是需要实际的去深入体会、练习去做。前面你还是要有经历过，用自我在练习活在当下，你去看到原来我内心里面还是绷紧，还是有时间下。你经过这样一种练习对比之后，你才会知道什么叫做真正的活在当下。我们再看下来，我们仔细看这一条鱼哈，别的鱼在那里悠哉悠哉的游来游去，但是你看这一条鱼，它在做什么？他很积极、精进用功，他要比别人精进用功，希望早日能够找到大海，所以他的动作都比别人快哦，很精进用功哦。因为我希望别人都很懈怠啊，精进用功啊，我要赶快早日找到大海啊，我要早日开悟啊。这就是海中鱼在找大海。当然这都是我实际拍的，我最近在找资料的时候看到这一段很棒啊，这一条鱼它很认真的客串演出，告诉大家什么叫做海中鱼在找大海，跟其他的对比。你看哈，当然我们也透过这样的对比啦，让大家了解，你如果体会到我们就是活在一体的世界，你的生活它就是会有一种优美，不是懈怠，但也不是把生命绷得很紧，他会知道怎么样去轻松的玩益智游戏。但是如果你不了解真理实相，你没有真正了解什么是没有时间相，你不了解我们是活在一体世界，你就会带着很多错误的观念，活在二元对立的世界，然后区隔开来，这个不是我要去追求神圣的目标，那个才是。所以你就会一直的在那里忙进忙出，在那里很认真的修
修的可歌可泣，还会瞧不起别人。到有一天他认为，你看我已经修行有成了，我很厉害了，你们要来追随，要来朝拜，我带你们去找大海。就这样，前面作者就有提出，如果你内心里面还有那种寄求未来的那一刻，就表示因为你还没有找到，还没有真正的体会到当下一切都是。我这样讲之后，有的人就认为我要装，不会讲装出了，他会讲我认为现在当下就是了，我不用那么用功了，我不用那么积极了，因为一切都是了。结果呢，你不用功也不对，用功往前冲也不对，咋办呢？继续听课吧。这实在令人不知如何是好。我们自知并未活于永恒的现在，才死心塌地地遵循各种修行法，希望将来有一天能活于永恒中。如此，我们又肯定了时间，才会想要克服它。可是不论我们如何努力，只是徒忙一场而已。有经验的修行者从不鼓励我们去和时间的幻影缠斗，只需加以关照。因此，在我们设法克服时间以前，先试试找出它来。如果我们根本找不到它的踪影，我们不是已经瞥见了那无始无终的现实了吗？请找出现在是几分几秒。我们等一下大家来找，请找出当下是几分几秒。你们谁能跟我讲现在当下几分几秒？谁讲5点半？在混呢、我讲的是几分几秒，来讲出来。现在当下几分几秒？那是在混的。来，我们把那个时间用出来。现在，请大家不要用头脑之见，请大家认真仔细的看，请你很认真、很郑重其事的告诉我，现在当下是几分几秒。不要很多答案，我现在只要你告诉我现在当下几分几秒。5点29 20秒。20秒，现在20秒是吧？真的吗？你讲20秒，人家讲到25去了。这个不要，你认为说，哎呀，我从小看到大。小时候妈妈就夸赞我很聪明，我3岁就会知道几分几秒。我们都知道现在几点几分呢？但是如果你很认真的来探讨，我就问你，现在当下是几分几秒？看你能不能具体的告诉我，能不能？认为自己行的人能告诉我，明确告诉我现在几分几秒的，请举手。有没有？不用客气，不用客气，有没有？这个不是头脑之见哦。当你写下来说几点几分几秒的时候，它怎么样？变了，它已经成为过去了，那一秒已经消失了，而那一秒只存在哪里？过去的那一秒存在哪里？只在你的念头，在你的记忆里面。
所以要知道，时间相、时间的观念是我们脑海中的一个观念、知见、记忆。真正的大自然，它是没有时间相的，就只有当下、现在，它是无常在流动变化。但是当下的这一秒有没有断过？又没有断过哦。希望大家不要用头脑之见来找答案。为什么说你要体会没有时间的现在？为什么你要体会那个一体世界？那个不是用头脑之见去推论去理解，要用生命来体验，要从眼前当下大自然的实相来了解。我们看请你抓出当下这一秒的流水，你能抓到当下这一秒的流水吗？你说我下去把它捧一把，或是捞一把起来，舀一勺起来，但是我要的是当下的流水。当你用起来的时候，那是前面的，不是眼前当下的。要知道，大自然的一切都在流动、变化，没有时间相，没有过去，没有未来，只有眼前、现在、当下。好，下一节继续再分享。